大家好，我是云飞。之前我们不是测试了很多的耳夹式耳机吗？有好多粉丝问我能不能搞个目前在售的新一代耳夹式耳机的横屏对比。我看了一下我们的测评，就确实没有新一代的对比。那么这不就来了吗？我整了5款目前卖的比较好的耳夹式耳机，都是我们熟悉的品牌，华为、南卡、漫步者、QCY、声阔。那么记得点收藏，我们这就开始今天的正片。首先还是先来看看它们的价格，这5款耳机都是我们的国产大牌，华为福利 Clip 售价1199，这个我们还是比较熟悉的。南卡 Clip Pro 售价289，漫步者 Comfort Clip 售价319，QCY Classic C30 售价159，声阔 C30i 售价369，这个售价在耳夹式耳机里面都是目前来说性价比比较高的一个区间啦，也是各大厂家巨卷的一个市场。所以就让我们来仔细的看看它们的一些细节和质感，看看在外观上它们的表现到底如何。华为这款大家应该都比较熟悉了，软性的连接，后面是大电池，发声口是小圆球，整体的重量是56克，耳机重量是5.7克。南卡 Clip Pro 是里面最轻的一款，整体是41.2克，耳机是5.2克，盒子珠光磨砂的质感，也是里面唯一一款有充电和电量灯的。它的耳机本体有着我们没有见过的新形态，它的发声部分相比于其他的来说会有更大的体积，与电池的连接处也是软连接，镜面加航空级别的弹性记忆钛金属的一个材质。回弹性就很不错，发声口是金属的，质感还是挺不错的。漫步者 Comfort Clip 盒子是里面最大的，整体的重量和华为的是一样的，耳机本体的重量也是5.7克，盒子是金属喷漆的一个质感，稍微有一点塑料感。耳机本体是那种传统的耳夹式，但连接处是软连接，外观是属于比较一般的。QCY Classic C30 价格是里面最便宜的，盒子触感是类肤的一个感觉，整体的重量是43克，耳机本体和南卡的是一样的5.2克，耳机本体的设计还是挺在线的，2个小水滴的感觉，也是软连接，就是镜面的面积还是挺大的，会比较容易沾染指纹。声阔 C30i 它是里面唯一一款硬连接的产品，我个人来说不是太推荐，因为在佩戴的时候会比较难进去，然后也会有断开的一个风险。在重量上分别是51.3克和5.7克，算是中规中矩。不过整体的设计还是挺不错的，盒子半透，然后耳机也是黑透的一个设计，喜欢透明设计的也还可以，前提是你能够佩戴得进去，也会佩戴这款耳机。而整体的配置上，南卡、漫步者、QCY 都是蓝牙5.4，华为、声阔是蓝牙5.3，接口方面也都是 Type C 连接，剩下的一些区别我们直接看表格。续航方面都差不多，目前来说都是一个足够用的状态，且搭配充电盒的话，这些耳机1个礼拜都应该不需要充电。更多的我们在意的应该是音质和佩戴的一个体验。我们接下来就来实际的看看它们的感觉啊。首先是佩戴的体验，这个涉及到不同的耳朵、不同的大小，我尽量让小伙伴都测试了一下。华为的佩戴大家都觉得比较舒服，就可以直接佩戴上去，也比较软，然后整体都是圆的，也没啥异物感。南卡采用了半弧环扣的一个设计，在佩戴上和其他 C 型夹的佩戴形式不太相同。C 型夹的耳机佩戴的支撑点它只有1个，而南卡这种半弧环扣的设计，在耳廓和耳后都有一个支撑点，佩戴不仅更稳定，而且能够更好的分散重量，实现无感佩戴，满足绝大部分耳型的一个佩戴。而漫步者它的个头在里面是比较大的，舒适感这个有一定的分歧，我和朋友觉得一般，小伙伴觉得就还不错，我会推荐耳朵偏大的朋友去佩戴它。QCY 这款佩戴其实也蛮 OK 的，会在中上一个档次，就挺舒服的。而声阔这款因为是硬连接，所以讲实话，大家的评价都是比较一般的情况。不仅佩戴比较难，实际的舒适度也比较一般，所以这块排行的话，我会华为等于南卡大于 QCY 大于漫步者大于声阔。希望这会对大家有一个参考。而音质这一块，大家都有自己的技术，我们也以实际的测试加我个人的一个主观评价来说了啊。当然，录音设备肯定会和实际的听感不太一样，人耳也会有不同，所以我们以你为准。那么佩戴上耳机，我们先来听听他们的感觉吧。全视线的蚂蚁被腐肉所吸引，莫名表情
是浮云。我用漂亮的押韵形容被掠夺一空的爱情。乌云开始遮蔽，夜色不干净，公园里葬礼的回音，在满天飞行，送你的白色玫瑰，在窗台的黄金凋零，午夜的树枝上诡异的很安静。静静听我黑色的大衣，想问了你，日渐冰冷的回忆，走过的生命，四周弥漫雾气，我在空旷的墓地，老去后还爱你。为你弹着手旁的夜曲，纪念我逝去的爱情，跟夜风一样的声音，心事的很飘逸，手在键盘敲钢琴，我给的思念很相信，你埋葬的地方将有你，为你弹着手旁的夜曲，纪念我逝去的爱情。我为你隐姓埋名，在月光下弹琴，对你心跳的感应，还是如此温热亲近，怀念你那鲜红的唇印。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犹如尼罗河底，经过几道闪电，看到一堆光圈，不确定是不是这里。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犹如尼罗河底，经过几道闪电，看到一堆光圈，不确定是不是这里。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犹如尼罗河底，经过几道闪电，看到一堆光圈，不确定是不是这里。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犹如尼罗河底，经过几道闪电，看到一堆光圈，不确定是不是这里。我带着比身体重的行李，犹如尼罗河底，经过几道闪电，看到一堆光圈，不确定是不是这里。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我确定是你，可你怎记得我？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可我怎么告知你，注定是一场相遇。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我确定是你，可你怎记得我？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可我怎么告知你，注定是一场相遇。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我确定是你，可你怎记得我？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可我怎么告知你，注定是一场相遇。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我确定是你，可你怎记得我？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可我怎么告知你，注定是一场相遇。直到我听见一个声音，我确定是你，可你怎记得我？我带来了临界的消息，可我怎么告知你，注定是一场相遇。我个人感觉其实可以分3个档位啊，华为的确实会比其他的要好一些，再往后就是南卡、漫步者、QCY。就南卡自研的 SuperSound OS 发烧级别的声学系统，通过量子音频还原引擎、FC 超感知动态补偿系统等创新的黑科技，
所以南卡的会比其他的耳机的音质会更加饱满一点，音频细节、低频也得以保留，在听感上确实会更好一点，有种接近华为的感觉。而且目前行业内拥有自家自研声学系统的耳机，它是屈指可数的，南卡就是其中的一家。而再往下就是声阔的，声音确实会更差一些，不知道你们听下来感觉如何？来说说你们的一个看法呗。然后就在录音方面，这个可以很直观，我就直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实际录制的一个效果了，大家自己区分一下即可。最后一个测试也是我们最会使用到的一个场景，就是通话测试。我们来实际看一下这个效果，然后你们可以给它打个分。好，我们现在来测试他们的通话降噪的一个比例啊，现在是半步走的，然后大家可以来听一下实际的声音。然后我们现在切换到里面的机内的一个通话降噪，然后你觉得这个声音你可以打个几分吗？来打个分呗。好，现在是南卡的这款耳夹，然后大家也可以来听一下现在实际高架旁边的一个声音。然后我们现在切换到耳机内部的一个降噪，通话降噪，然后大家来听一下这个感觉，然后你给它打个分呗。现在是声阔的 C30i， 然后大家也可以来先听一下实际的环境的一个声音。然后我们现在切换到机内的一个通话降噪，然后你觉得这个声音如何呢？来给大家打个分呗。现在我们是 QCY 的 C30， 然后大家也可以来先来听一下实际的环境的一个声音。然
后我们现在切换到耳机内部的通话降噪，然后你觉得现在这个声音如何？来给它打个分呗。最后咱们的是华为的这款耳夹式，然后大家也可以来听一下实际环境的声音。然后我们切换到它机内的一个通话降噪，然后大家来听一下这个声音，你觉得如何？来给大家打个分呗。然后整体来看，你觉得这5款耳机哪个的通话降噪效果会更好一点呢？也请弹幕告诉我们吧。整体测试下来，其实还是蛮具有代表性的。在这个价格里面，大家都是拼命的选好看、好戴、好用。我们在这个价位里面可以同时买到符合的产品，还是挺好的。整体看下来，你会觉得谁的性价比更高呢？我个人而言，当然是华为的质量确实是非常的不错，不过价格会偏高一点。出于一个购买顺序的话，我会推荐南卡台在第一。一个是外观确实是可以，第二个是佩戴也确实很不错，第三个是它的音质在这里面也是很能打的。最重要的是价格不高，所以性价比确实很好。第二个是 QCY， 外观不错，佩戴也舒服，然后里面它是价格最低的，这也很不错。第三个是华为和漫步者，一个是因为质量，一个是适合耳朵大一些的用户，你们觉得呢？那么这就是我这次耳夹式耳机的一个横评了，希望可以帮助到大家。最后也来说说你的看法吧，买过的人都来留留言啊。如果有什么想我测的产品，也欢迎评论。我是云飞，记得点赞收藏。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